本中队于13日凌晨14时许接获报案，于民族路三段一带发生车祸。经警方了解，57岁杨姓男子骑乘普通重型机车，不明原因撞击停放路边之自小客车。警方到场立即协助送医，经抽血换算，酒精浓度值为 0.13。 杨男经急救后不治身亡。警方在此呼吁，酒后驾车害人害己，开车不喝酒，喝酒不开车。